就是刚才晕的，我还急着要去，你是被恶魔追赶吗？真奇怪。来，游客下去吧。下。怎么样？好点了吗？很好听的名字。好吧，看来看你走路摇摇晃晃的。可以感觉到附在你身上的能量，对，或许是让我担心为冒险家太多哦。建议先去拜访最近的。太好。过来，你好，这哇，感谢。正好自己看守农场很累，把马铃薯都吃掉了，能帮我挑出来寄生蜂？
草甲虫只是小事而已。哇，昆虫和动物都比黄鼠狼是个大问题。你可不可以？